跟不出对象，说起来并不寂寞孤单，可能我浪荡让人讲不完，才会结果的绝望。我没有什么意义可讲，要放在心上，我又不脆弱，何况那算什么伤？反正爱情不就到这样，我没有输过，我何必说谎？从来就不会假装，我没有说谎，请别以为你有多难忘，要是真的不是我逞强。玩的时候不会先鼓掌，所以为了答谢大家的礼貌，我想跟大家说一声谢谢你们。客气。其实我刚刚在车上的时候就一度有一点生气，因为呢就是那个时候我开窗，然后因为等了两个多小时我就在看书，就有一个人从旁边窗户这样喂，然后我就吓一跳，所以我就很生气，因为他吓到我，所以我也要让他受伤，所以我就跟他说你这样没有礼貌，然后就把窗户关起来。所以希望那个人不要介意，对不起，那我因为我被吓到嘛。